本期视频你将会看到 UP 主聚众整活。古老而又神秘的跑小船仪式，佛罗伦蒂安团队大佬的现场交流。本届展会最大的亮点以及行业趋势。它是直接可以用拓出的 A1。那么1年1度的 TCD Vlog 久等了 ，Let's go！ 是这样的，每年 TCT 官方都会有一个 Gallery 的区域，展出全国各地收集来的 3D 打印的展品。那今年的话是扩大了规模，是直接做成了一个 Genius Hub 这么一个区域。而今年最亮眼的无疑是好朋友橙豆造物和 Max 的大出力吉姆、牛高达机娘，以及星海造物的龙神。这个跟之前的那一台有什么区别吗？它是一个系列的，对吧？一个系列的，都是那个故事线中的一个角色，只不过这个应该是里面的比较厉害的一个角色。和之前的区别就是更复杂了，更大了，更大了，更复杂了，更大更复杂。上一代只有400多个零件嘛，这一代排除武器的话有1000多个零件。就目前光站在这儿，这个东西都有接近1000个零件了。那你这个打多久啊？10台机器一个人打了整整3个月。我靠，那有点夸张了。对，主要是这次时间还行，来得及。对，这次时间好像没有那么赶，没这么赶，所以就半做半推了，就把这个东西做完了。如果赶的话，那就加机器呗，加人呗。对。除非你把整个漆面都给它破坏，不然的话，它会一直留在模型表面上。接着就是我去参观橙豆造物办公室的时候，我发现了2台完全超出我预算的打印机。然后我说，那我怎么也得给它用一下，是吧？像之前在金宝凡的项目的时候，我用的是透明 ABS 进行眼部监视器的打印，但是它没有办法做到真正的透明。用了橙豆造物的打印机以后，我就打出了完全透明的眼部监视器，然后并且因为中间做了镂空，因为雷力散射之类的原因，它可以做出80年代日本动画片里面那种全息投影一样的效果。这样，我们的吉姆项目就完成了。按理说这个时候我应该立刻去做2米电动高达。反正当时的意思就是说，做完这个吉姆，吉姆还没做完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发了网上发了他，所有人都跟我说你不要做吉姆，不要做高达。对呀，我也感觉。所有人都说赶快做吉姆。我们要机娘，我们要机娘。就像这种样子。那 Max 这边舞台活动结束之后，我们就马不停蹄赶到 B 区展台，因为我们还有一场跟 Volon Design 团队的直播。整个行程还是非常紧的，所以很多朋友到了现场想要来找我，但是没有找到我。这里也表示抱歉，对不起啊，下次肯定还是有机会的。It's a soldering iron. Yeah, you can open it. 那舞台活动结束之后，我们就在分头寻找一些本届展会上比较有趣的东西。说实话，消费级的这边，本次展会确实新东西并不多，但也不乏一些亮眼的产品。和一些这种复杂曲面的这个测量，你比如说像这个曲面，它其实应该是你拿卡尺是很难测出来的，但是你用3维扫描仪就简单一扫，然后它就有这个完整的曲面。我们合作去做了一个小按钮，对。然后呢，它后面接的是 DeepSeek， 也可以接这个小智的 AI。这个手里面拿的接的是小智，然后摁住说话，说完了松手可以试一下，随便说点什么。今天天气怎么样？今天上海的天气挺好的，晴天，不过早晚温差大，记得加件衣服哦。而要说到最亮眼的，就不得不提富斯洛科家的这个发泡 TPU。这个材料可能以后会是一个非常亮眼的一个点。这个材料呢，我们是基于 TPU 做的一个发泡改性，然后线材呢是完全没有发泡的一个状态，所以线材呢，它会稍微硬一点，但是硬一点线材呢，它就是对打印机的兼容性会很广，基本上 A1、P1、X1都可以打，然后我们发泡呢是在喷头里加热过程中它开始发泡，然后发泡倍率是多少？发泡倍率是通过打印温度去调控，然后它从240度就开始发。然后最大发泡温度可以到260度，如果在最大发泡温度下面呢，它可以减重100%，对，大概就线材密度大概是1点多、1.0几吧，然后打印件的密度呢就只有0.5到0.6。因为我看到它这个材料的层间粘结是非常的好。对，你看，这种层间粘结，然后
不知道它的耐磨性能会怎么样呢？耐磨性应该也还 OK 的 ，TPU 本身就相对比较耐磨一点。对，像比如说像这个轮胎，这种轮胎，这就是终端上面的一些应用，可能以后可能会有的这种应用。是的，是的，而且它做轮胎还比较合适，因为普通 TPU 它塑料感比较强嘛，很光滑，它可能抓地力不太好。但是如果是发泡的话，它本身就比较磨砂一点，而且它很软。对，而且这个材质我感觉就是，你看跟这个鞋的这个材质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就是这个底的这种感觉。是的，是的，对，是的。那如果说以后可以用这个去打鞋，或者打一些护具什么的，有可能，对，对。这个就是。当然，现场我们还发现了一款叫 PEBA 的材料。它也是类似于 TPU， 但是要比 TPU 的支撑性要好很多。就这个材料它的优势是什么？这个 PEBA？第一个它的回弹性会非常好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直接做成球嘛。了解，这个是 TPU 的，这个是我们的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，它在同样硬度的情况之下，它的支撑力会更强。你看一下，这个是 TPU 的。然后你再看一下，你可能实际上一下手感。这个会更加的支撑性会更好，但是它的硬度还是有点硬。因为我自己也打印过一些 TPU 的那个鞋嘛，对，就穿着会硌脚。对。这个我们下一步我们准备开发，这个是95A 的，我们下一步会开发90A 和85A 的。我觉得90A 可能还是硬了一点，我估计打鞋的话要85A 差不多。对。然后它这个耐磨性怎么样？因为 TPU 的话，像我之前打了一双鞋。可能穿了2个星期，差不多就磨坏了。它是这样 ，TPU 被磨坏很大一部分原因，它的支撑性不行，它很容易，你看压下去，它很容易产生形变。然后它是没有一个弹性回复。在我们做材料专业领域，我们叫耐乳变，TPU 的耐乳变性能不行。我想问个问题，它跟 TPU 能成年怎么样？我们没试过，不敢说。因为我想试一下，如果里面用发泡的 TPU 打，外面用这一个打，对，会有一个不一样的效果。因为我们之前看到了一个就是发泡的 TPU， 其实你可以直接把外面框架给打好，然后你再把发泡的往里面像嵌在里面一样。对，就相当于打一个鞋垫是吧？对，嵌在里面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今年就是一个打鞋的大年，大家都在研究怎么样用3D 打印去打鞋。而配件方面，瑞利斯的这个 1.5GT 的同步带和同步轮可能会引领将来3D 打印的一个趋势。其实是我比较关注的，因为这个皮带最早我记得是在启迪上面用的，就是 1.5GT。对，它相对2GT 来说，它的打印的效果上面，在正纹控制上面会好一些。是，有可能会就是虽然说不是特别的明显，但是还是会好一些。理论上、逻辑上是一定会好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 1.5GT 的它这个截距啊，是1.5毫米，也就是说，它在同样的这个尺数转的这个角度，它对应行走的这个距离啊，它只有1.5。那 2GT 呢是2毫米，所以说理论上来说的话，它的这个尺的误差会比2GT 的会小一点点。但是实际上要看还是要看你的这个打印参数。这个是盖茨的专利吗？还是什么？对，这个是盖茨专有的 1.5GT 的齿形，然后配套对应的 1.5GT 的这个同步轮，是盖茨的专利，跟 2GT 一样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未来3D 打印上面一个趋势了吧？是，对，是它越精细。对。那瑞利斯这边也是带来了大家一直想要的 A1 的这个 Enercoat 涂层以及碳化硅的这个喷嘴。大家很多都不太知道，就是这个涂层到底是一个怎么回事？就是说你们从技术上来讲，这个涂层到底是怎么去实现的 ？OK， 涂层其实是它粘附在这个零件的表面，形成了一个致密的保护膜。就是我们这个涂层呢，它相比于传统的这个纳米涂层，它有2大优势。第一大优势呢，它内孔能涂得进，无论是0.1、0.4还是1.0、2.0都可以涂得进。传统的好多这个纳米涂层啊，它内孔是涂不进的，所以说材料在内部流动的时候，它很容易把内孔磨损掉，所以说解决不了这个耐磨损的作用。咱们这个 Enercoat 涂层，它内孔是完全被覆盖的。然后第二个优势呢，它是硬度高、耐高温。我们这个硬度可以达到 HV3300，然后耐温性可以达到350以上，
那也就是仅次于宝石喷嘴了，是吧？对对。工业级这边我是看到了一家国内的少有的能做连续纤维的机器，而且他们的切片软件甚至还要做有限元分析，有点意思。那提到 DIY 肯定不得不提必趣和美伦，也就是 Fly 3D 这两家。必趣的话，这次是带来了他们适配卧龙的多色系统 VVD。那必趣这边的 VVD 的话，可能是会在今年晚些时候上市，所以目前在玩卧龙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。而美伦这边的话是主要搞了2台大机器，不过我更感兴趣的是他们家的这个小机器，感觉非常的精致，不知道现在还能不能买得到。那以上就是我给大家带来的 TCD 的云逛展，不知道大家看的还满意吗？虽然这几天很累，但是认识了很多朋友，然后也一起整活，非常的开心。而且要特别感谢这几位粉丝在最后帮 Max 和纯豆造物一起撤展。没有他们的话，我们可能还得多跑好多趟。那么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我们下一次 TCT 再见。